叫推颈抬头功。阿旺说我抬头再低头，颈椎有异响，其实很多人都有，但是主要没有痛，原则上就没有问题啊。抬头低头，如果它有异响，有两种啊，这种弹响有两种，一种弹响的就是你每一次做同一个动作，它都会在响，那就是软组织的问题了啊，多数是韧带松了。那有一些朋友呢，就是这样活动的时候响一下，你马上再继续动同一个动作，它就不响了，那这种多数是关节的弹响。关节弹响不等于是错位哈，所以呢，你要分清楚是哪一种。如果是错位那种呢，关节弹响可能要做一些治疗，把这个关节给调顺一点。那如果是软组织的呢，可能更多还是做训练啊。关键还是看你有没有症状嘛，有症状我们可以去治疗啊。如果没有症状，那还是锻炼为主。这叫推颈抬头功。推颈抬头功，双手指尖相碰，放在后颈部，缓缓抬头。抬头过程中，双手由后向前往鼻子的方向推颈部，仰头到镜头时维持3至5秒，再慢慢低头，重复动作。每次手可移动位置，从上依次向下放。